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不移，我的爱不变，月亮代表我的心，轻轻的一个吻已经打动我的心，深深的一段情叫我思念到如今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你去想一想，你去看一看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乖女儿，爸爸知道对不起你呀、还是请你先把爸爸的赌账给还清了吧。怎么那么巧啊？你们是不是合谋啊？啊，骗完一次又一次。兄弟啊，不关你的事，给他闭嘴。什么不关我的事？他去赌的钱是我的。你哥叫什么？他们到底欠你多少钱？5000块。啊，又是5000块？怎么那么巧？你们又想赖账？你听清楚，现在算不到这笔账，我就不客气。你不要再逼我，你再逼我，我宁愿去死。佩君，我知道你们现在不会相信我，我不能够连累你们。你们先进去，先进去啊。阿美，阿美，你不要怕，你不要怕，让我跟他讲讲看。哎，不要多事了，他们是一伙的。陆先生，真的抱歉，我现在身上只有500块钱，你先拿回去。其余的我后天再来还你，可以吗？美女，你走了还会再回来吗？那剩下的钱，不如这样好了，你干脆陪我玩一两个月，就当个底带。哎，不干他的事，我们家欠的债我还就好了。你还？哼，你少给我玩，你要跟我走。哎，走，跟我走。我不管你们是真是假啊，我告诉你，我也是江湖中人。给脸的就通融3天，要不给我先挤开你。兄弟，你是混哪里啊？我是台北华西街的角头，我有几百个兄弟，你要动我一根毫毛，我就踩平你们掉街，怎么样？光棍不等人抬路，你还说你连我大哥的老婆都要周秀文，我这笔账怎么算？这为了要钱要客气点，3天之内不要给我看见你，你看我们远一点。好好好，兄弟，面子我给你，3天以后我再来。好啊。阿妹，听见了没有？欠债还钱是天经地义的啊！我知道。走啊！大哥，明天就不要嫌人家赌那么大。老婆，今天算你走运。哼，天啊！牛哥，谢谢你啊，谢谢。牛哥，你有办法？没有办法，算是男人吗？不是我不给你死，我怕你听不清楚，所以要走近两步跟你说几句话。你呢，一次又一次的害他，
你把他害得那么惨，我要是你，我都不忍心。刚才不是我们在，你早就给人打死了。不老实说，你不死啊也没有用。不过死归死了，这个水啊很多人用，你要跳下去还有人敢用吗？我给你把刀，我让你割腕，割腕又不死得太痛，又不会死得太难看。 你问怎么样？你不要过来！牛哥，又麻烦你了。哼，谁叫自己遇人不淑啊，一辈子走厄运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。 不知道他们现在在哪里哦。他们在哪里呀？我不知道。不过我敢肯定呐，我们过得比他们轻松自在。哎，你们觉不觉得我们现在好像少了什么东西哦？肥牛不在，少了他的声音，安静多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个，静过头了吗？静得我整个人浑身都不自在。当然喽，你一定要不被肥牛骂。 你怎么会舒服呢？哎，你们都不知道我过得多舒服，天天这样我都无所谓。天天都这样，天天都这样，我们就要喝西北风了。自己赚钱养活自己很容易，可是要赚钱给那肥牛吃，很困难的。哎，我知道了，我们现在就是因为少了大人，这才不像家。如果他对我们好一点的话。 我们就有个温暖的家了，你说是不是啊？说嘛，谁不知道啊？可是人又那么难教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啊，其实他不骂人的时候挺好的嘛，哈？啊？其实啊，他不骂人的时候，就是他睡觉的时候。说的对，那我也不要做恶人，所以我也要回家睡觉。睡觉？哎。 那么早，你回家干嘛？喂，那么大的床，一定很舒服。你们干什么？哎，肥牛不在，当然是睡大床。这么大的床不睡，给蚊子睡啊？对。是不是会有告诉他的？好，你去讲，去讲，去讲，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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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干嘛？喂，喂，我要睡。哦。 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！哎，把他带来！上上上！牛哥，不行了，今天真是亏你们拔刀相助啊！大恩大德，我服你，这感激不尽。不是你救我嫂子，你去相公，我敬你。哎，小意思，不要客气了啊！各位，以下代酒吗？谢谢。哎，牛哥，我们要真的想想办法。 那帮人呢，三天后一定会来。牛哥，你不用担心的，我们村子别人没有，就团结。上村的人，祖宗三代都欠我们的，他不敢乱来的。我欠债还钱呢，是应该的啊。对了，应该的。这个我人多势众啊，等他们来了，阿妹吧，就我爸爸，这就是我事。看不出你啊，这有男子气概啊。牛哥，过来，阿妹，你结婚我都没有送你什么礼物。 这里有500块钱，你收起来。不行啊，佩君，我已经欠你那么多了，我怎么可以再拿你的钱呢？收下来，就算是我送给你的贺礼啊。李梅，给你就收下吧，拿来还债也好啊，反正他很多钱嘛。不行了，牛哥，我欠佩君的呢，我一辈子都还不清了。佩君，你还是收回去，不要这样子，收下了。阿梅呀，怎么好意思用佩君的钱呢？就是嘛，而且我欠牛哥的钱啊。 我也还没有还给他。嘿，这个东西真重视，这怎么可以呢？钱多少我们还呢？好啊，那书奴呢？一共是这个。你敢收？你要想那么久下时啊？好，暂时不收。不过我要算利息的哦。当然啊，佩君，我可不可以借花献佛？随便你，这个钱送给你的就是你的，你自己处理。嗯，牛哥，那再请你通融我一段时间，等我钱存够了，我拿到台北还给你。现在你先收下。 也好，我没有白跑一趟。